北京时间10月31日，迈阿密热火队做客时代华纳有限球馆，挑战夏洛特黄蜂队。此前在主场意外不敌国王，热火自然希望用一场胜利来止血。然而主场作战的黄蜂队并没有给热火这个机会，他们在第三节发力拿到20分的领先优势，并在末节顶住了热火的反扑，最终以125-113战胜热火。NBA 正式频直播76人 VS 猛龙双 D 组合大战，莱昂纳德帕克爆发带队轻取热火球员数据，热火队6人得分上双，韦德砍下全队最高的19分，并送出4次助攻，怀特塞德16分12篮板，奥利尼克14分，麦格鲁德13分。黄蜂队这边，巴图姆10投7中20分7篮板，沃克14投6中拿到19分，并送出8次助攻。替补席上帕克15投8中拿到24分并送出11次助攻，蒙克10投7中高效拿到20分。本场之星托尼帕克黄蜂队能够在主场轻取热火，帕克功不可没。此役他出战25分钟，15投8中，拿下全场最高的24分和同样是全场最高的11次助攻，这两项数据也都创下了帕克的赛季新高。末节比赛帕克一直留在场上携手沃克收割比赛，也正是他在末节命中的正面超远三分，彻底熄灭了热火的反扑气焰。比赛回顾，首节比赛黄蜂队率先进入状态，兰姆、泽勒和巴图姆接连得分，黄蜂很快拿到15-7的开局。好在此后热火队找到手感，连续三记三分球命中后，热火回敬了黄蜂一波11-0的攻势，完成了比分的反超。不过黄蜂也没有慌乱，提升了防守强度后，黄蜂同样打出了一波10-0的高潮，重新拿到7分的领先。此后两队进入均势，热火队慢慢缩小分差，随着蒙克在节末命中中投，黄蜂以31-29领先结束首节较量。次节比赛热火队进攻端手感全无，接连打铁，半节比赛过后热火队仅仅得到6分，虽然黄蜂的状态也不算很好，但还是缓慢的拉开了两队的分差。随着沃克在本节还剩4分46秒时完成两次发球，黄蜂队已经以50-37领先，拿到了13分的领先。危机关头，奥利尼克站了出来，他在最后4分钟时间里连砍8分，热火也因此将分差缩小了一些。次节比赛结束，黄蜂队以65-55领先。中场调整过后，热火在第三节比赛开始后状态有了明显的好转，怀特塞德的连续得分帮助球队将分差缩小至5分。本节还剩7分18秒时，德拉季奇命中中投，此时黄蜂队只以71-68领先，优势被逐渐蚕食。然而此后热火队突然断电，在近5分钟的时间里，黄蜂队轰出一波15-2的得分高潮，分差也被立刻拉开至16分。本节最后时段，热火的状态仍旧没有好转，分差也被继续扩大，黄蜂以92-73领先进入末节较量。末节比赛开始后，热火队快速进入反扑状态，在韦德的率领下，热火以14-7开局，分差也因此缩小至12分。不过黄蜂队也没有因此慌乱，沃克等黄蜂主力回到场上后，泽勒的2+1上篮得分帮助黄蜂稳住阵脚，随后毛克的三分球更是让两队分差重新回到了16分，热火队只能叫停。暂停过后，热火队继续追分，但无奈黄蜂的两名后卫帕克和沃克牢牢地控制着比赛，包办了黄蜂此后的12分。热火队也始终无法将温差缩小至个位数，最终黄蜂队以125-113战胜热火。双方首发阵容，热火奥利尼克、麦格鲁德、怀特塞德、德拉季奇、理查德森；黄蜂威廉姆斯、巴图姆、泽勒、沃克、兰姆、牧羊人、